这是单子的荷包蛋，荷包蛋，中辣要葱香菜，荷包蛋中辣要葱香菜。中辣要葱香菜。啊？邮寄不了，咱们都是现卷现吃的啊。我们是实体店，不是搞工厂啊。如果说是工厂的话，就可以发啊。我们没有那个资质啊，就是自己做生意的啊。有的人到店里买，要不然就点我们附近的外什么什么卖，附近的哥哥姐姐能点到我们的外什么什么卖。摆摊开店都能干的啊，面不需要醒面，不需要发面。摆摊开店都可以做的，面不需要发面，不需要醒面，从来没有和过面的。按照我给的比例，2、3分钟就能和好啊。和好了直接上机器啊，不发面、不醒面、不烫面，和好了直接上机器。从干面粉到上机器最多5分钟。红色的要肉质。这个是谁的？单子。这个也是单子的。好的。没点关注的朋友，没点关注的家们可以点个小关小注。这个是香酥鸡柳，有条件的哥姐可以给小林做个任务，亮个灯牌啊，都可以的。喜欢吃啥就加啥。香酥鸡柳，第一个加香酥鸡柳，鸭肠，加藤椒鸭肠，牛肉，再加五香牛肉，里脊肉，再加秘制里脊，秘制里脊，川香鸡柳，牛肉，再加个秘制里脊，川香鸡柳，再加个川香鸡柳。怎么学的？可以来店里，把我的店当成自己的店，什么时候学会了什么时候回去。2种学习方法，第一种来店里，来浙江宁波，来我们实体店学，什么时候学会了什么时候回去。到店里都是包吃包住，包教包会的，没有2次收费啊。要葱香菜，要葱香菜，哇，这个饼好大。这个饼好大。快乐蓉儿，这个姐姐我已经撕你了，你回我一下就行了啊。来，蔬菜，我已经回关你了，你把你的那个撕一撕，小私小信给我就行啊。好，把这个小私小信发给我，下播以后我去加你啊。给你发个资料看一下，别忘了阿姨有一个啊，砂锅家的阿姨有一个，别忘了。记一下，等一下会忘的，一红一绿。一红的啊，它那个红的。哦，它那个肉是选的哦。可以选2个人在。哦。半能不能换？5秒钟就是一张又大又圆、一个是这个小酥肉嘛，又薄又筋道的饼哈。这个饼做出来以后直接就可以吃了。来，红色的是谁的？好漂亮呀，好大一个饼。葱不要，微辣要，香菜也不要。啊，这个饼基本上可以做成满盆的啊。海鲜酱，因为火气面已经辣的了。可以。压饼机多少钱？我的压饼机是40宁的，是4000多的，是质量最好的。我买过3台机器，3台机器踩过2次坑，白花了9000多的冤枉钱。招牌卤肉，小酥肉，火鸡面，小酥肉，火鸡面，火鸡面。我踩过的坑，我就不会说让我们的徒弟再去踩坑啊。海鲜酱，海鲜酱，葱香菜都不要，不要，葱花香菜都吃，都不要，都不吃。好，加一个绿的单人，别看我们饼皮像纸一样薄，是不是？但是它非常的筋道，卷个这么大的都不会破的啊。我最高记录是一个饼是78块8的啊，老大了。对，光虾尾、牛肉都加了好几份，全部都没有全部加完，他加的虾尾加了好几份，牛肉加了2、3份。啊，对，可以加2。这个是什么饼皮？绿色。绿色。小福袋没有参与的，你们可以去参与领取一下。左上角有福袋哈，没有参与的哥哥姐姐可以去参与领取一下啊。没点关注的家人们可以点个小关小注，每天下午5点都会准时直播啊。我们那个78块8的那个顾客是在点的单子外什么什么卖，第一天78块8没吃完，第2天又点了个50多的。香菜可以。本来单子上就卖的贵呀。我们店里基础的是4米，在那上面8米。所有的菜品都要贵一半，因为要抽点啊，没办法呀。里脊肉只要香菜啊，咱们在浙江宁波。欢迎新进直播间的朋友哈，没点关注的家人们可以点个小关小注哈。我在浙江宁波，老家是山东滩的，加秘制里脊，只要香菜。好，正在做的是咱们的特色的卤肉卷米哈，一张大饼卷2两肉，1天3顿吃不够哈，喜欢吃啥就加啥啊。只要香菜。都是可以做的啊。是的，咱们这个卷米哈，好。
咱们这个卷饼